在这一片荒芜之地住了一群土著。啊，你看看这个土人，大家一定觉得很面熟吧？他那种独特的语音，说话的时候发出的滴滴嘟嘟的声音，让人一眼就能够认出来。他的真名就叫做利苏，哎，但是他喜欢别人叫他卡拉苏，因为他觉得这样叫才有亲切感。没办法，就叫他卡拉苏吧。你看看他这种悠闲的生活，哎呀，真是让人羡慕啊。这一群土人啊，一向是与世无争，悠闲自在的，哪像我们现代人生活那么紧张啊。就像这一天，当他在打猎的时候，竟然发生了一件令他毕生难忘的事情。人家拍广告，你要收保护费吗？也不要抢镜头啊！ Everything's under control, Shirley. Can we have the camera over here, please? No, don't move. Keep the camera there. You're the boss. Oh my god. Sorry. Are you okay? Do you need any help? No, I'm okay. Go back to work. 아세짜만이고아세대쿠얀가자대까만고래라아우드는와짜마다 Sorry, I don't understand. 아마지지하게하려도아우와고래까고있는Sorry. We ready to go. Camera's in position. Okay, I'm coming. Is the camera right? Yeah, we're all ready. You like? Yeah, we'll check them out. Okay, thank you. It is for you. Seems that your little island of 6 million's got the highest sales of Malibu burgers per head of population in this whole entire world of 6 billion.I got big expansion plans for your part of the world, darling. That's why I can't wait to make another visit to that dynamo city of yours. What do they call it? What is it? That Pearl something. That's right. Pearl of the Orient. I'll be over next week. Next week, Good. Huh? Okay. We're shooting.把小鸟关在里面，这不闷死也饿死了吗？哎呀，真是太残忍了。哎，这可真是件大事情啊，全族人想尽了办法想把这只小鸟救出来，好不容易终于等到天亮了。卡拉苏，这下子看看你有没有办法解决了。如果一个那个
Everything's ready. Let's go. No. 香港，哎，这边，请上巴士。张，莎莉，公司有没有要紧事？有没有叫我一下飞机，马上回公司？没有没有，不，有啊。Michael好像是说，叫你下了飞机之后马上到公司去开会。他好像说从美国来的，好像说什么好像的。 你整天只会说好像，这么重要的事你还说好像？如果我没问你，你是不是就不说了？车在哪儿？上面，车在那儿。钥匙呢？钥匙。哎呀！我留了个糖箱在下面，你帮我领出来，我先回公司，不要又摆乌龙了啊！哎哎，小东西这么重啊！哎哎，死胖子，这边，快点过来，过来啊！哎呦！哎，你眼睛盯着我看什么？你快点捡起来，不要看，不要看了，快点，快点了！啊！ 哎呀，这不是你的东西啊，这是人家的。哎，我们的钻石啊！啊，快点出去看看，快一点！哎呀，你干嘛拿我的东西啊？哎，把袋子拿出来，拿出来！哎，把袋子拿出来，拿出来！哎，把袋子拿出来！哎，别！哎呦！啊！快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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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快
走一步，小心一点喽！哎哎哎，看车看车！ 拜拜。水，水到了。哎，滚！哦，走开。 哎呀，你好大的胆子啊！敢在我的地盘上讨生意啊？啊，过来，不长眼！走。哎，是啊，哥，啊，今天个就是给啊，今天过来做火车，快回家啊，去过去嘛，过来，啊，今天个走啊，大几时过嘛，干嘛过啊？给都过上，哥，你还不看不透？有啊，今天过看下来去。 他在干什么？早。哎，早，江姐，早。怎么样？请签一下。喂。好好好好好好，我知道你了，谢谢啊。客气。 啊，这个都是给啊，这个过来。啊，这个过来，看看，这个过来。对，啊，这个都是给啊，这个过来。啊，这个过来，我不想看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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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这个过来
these dialects, just find out, will you? 长官问你从大陆什么地方来的？他说什么？好像讲着湖南话，有点像新疆话呀。带着军舰，会不会要抢劫？girlfriend, eh? Lucky lad. I'm partying all night, eh? Fancy dress. Where's the bow and arrow, though? You two, take him back to his girlfriend. Tell her he's not to run around half naked. Next time, we'll bring charges. Yes, sir. Yes, sir. Hello. Hi, Jack. Oh, hello, Mike. I just saw the rush. Is Shirley there? Hi, Jack.Listen, Shirley, my boys were pretty impressed. Now, they want to run the spot worldwide, not just Hong Kong. You got that? Okay, now, down to the nuts and bolts. What's the latest on the number of outlets? We're getting 39 shops now. You got how many? 39. Did I hear 39? Operator. Listen, what the hell's going on? We had a game plan. That's 40, not 39.One thing I learned after all these years, never change the game plan. Now that's 40, it's not 39, it's not 41,
It's 40, gentlemen. I'm glad we understand each other. Mr. Whelan, hi, this is Tony. Remember me? Oh, yeah, you're the brown nose. We have 40 shops. It's just a matter of getting rid of the old tendon, that's all. All right, well, get Shirley onto it and take no prisoners. When I get to Hong Kong, I expect to visit that number 40 outlet. You got that? Don't worry, Jack. I promise you everything will be done by the time you get here on Monday. Bye, Jack. Bye, Jack. See you Monday. Grandma, we got us some shooting to do. Tony, 究竟有什么问题？如果卖了就叫律师写存证信函赶人，是不是租约有问题？租约并没有问题。最主要的原因是莎莉的妈妈在那个地方做生意。什么？我去南非的时候，你们买了我妈的店面。莎莉，我们完全是根据市场调查报告而决定的。报告上说，那个地区最好的地方就是那个店面，房东又赶着移民，租约一点问题也没有。好，那租约什么时候到期呢？已经过很久了，也交屋了，我已经口头上通知过你妈了。对不起，莎莉，我不知道那个店铺是你家的。我希望你站在公司的立场来处理这件事情。我向你保证，公司一定出足够的搬迁费。我会想办法解决。嗯。Tony， 嗯，你不要管了，这件事交给我来处理，让我来跟我妈说。那这件事就麻烦你了。什么？你们公司还蛮忙的嘛。还好啦。那个人是谁啊？我们不知道啊。是。哪里抓来的？在街上。你们警察好辛苦啊，真是了不起。哪里？还要等多久？大哥快来了。哦。哎，香小姐来了。什么事啊，警官？请问你是香小姐吗？哎，你怎么会在这里？他们认识，这就好办了呀。刚才你朋友没有穿衣服在街上乱逛，希望你看住他，要不然我们下次就要控告他了。哎，我不认识他。不认识？你跟他打招呼挺熟的嘛。啊，那是因为我在非洲见过他一次。可是，哎，那就算认识了。来，我们走。哎，等一下，你这样带他上来给我，叫我带他去哪里啊？他从哪儿来，你就带他到哪儿去吧。可是你叫我怎么带他去呢？如果有什么问题的话，你打电话到领事馆问问吧。哎，对，打电话到领事馆。哦，哎，警官，那就麻烦你们带他去领事馆。我这里有很多事情很忙，你有事再打电话给我。我们干警察的，平常工作也很忙，这种小事情呢，你就自己慢慢处理吧。我们走。怎么样，艾菲？领事馆今天休假，没有人接电话哎。你的行李我找不到哎，在机场。你不会打电话去航空公司问可以吗？为什么不可以？你做事情啊，用用脑子行不行？哎呀，你的男朋友啊，行不错哎。不是，是你的新同事，帮我招呼一下。哎，第一天上班用不着那么紧张。这份工作是比较辛苦的。特别是有一位女上司啊。哎，你的发型不错哎，在哪里剪的？哦，那家我知道。来，我给你介绍个同事啊，艾菲，新同事。不是有个传真给我吗？快给我，那是救命的。传真？传真呢？对对对，哎，在这里。好，我拿去影印啊。我还没有找到你的行李，明天我帮你打电话到航空公司问一下好不好？好吧，那你先出去。
事情要出去一下，你帮我看着他。可是我已经下班了呀。我知道，我会补加班费给你的，你放心好了。那就没问题。好吧，那我就帮你看着他了。你有没有看见那黑人啊？不是我啊。不是你呀，那我就没见过喽。 惨了！哎，哇，好厉害呀！怎么连地也会动啊？哎，不过这也难不倒卡拉苏，费尽了千辛万苦才找到这个美女，说什么也要跟着她。 回到老家了，奇怪，这些鸟怎么都不会动啊？好了好了，别弄了，它们是不会飞的，会飞的全都被我们吃光了。哎呀，泼水也不会显的，这件衣服很适合你。 这颜色蛮好看的，不过好像大了一点呢，袖子这么长。哎，干什么？哎，干什么？怎么又不穿衣服不穿裤子到处乱逛？上次不是警告过你了吗？刚才我给我老公挑那几件衣服，你帮我包起来。啊，小姐请放心，都包好了。哎，对了，你们这里有没有领带？有啊，请跟我来。啊，好。谁请起来的？来，让我们找他去。走。哎呀，这些花色都已经过时了嘛。 不会啦，你看这条蛮好的。如果你我感觉，哎，你不是跟张一起的吗？香小姐，你怎么又让她光到身子在街上走啊？你们是？哦，你忘了，我们早上才见过面的。哦，那你们怎么现在又？啊，我们是义警，人交给你了，我们走。哎，谢谢啊。哎，别动啊，这不是很好吗？来，跟我来。 嗯，蛮好看的。哎，卡拉苏，你不要看了这么多新鲜的事情，又有美女当前，就把救小鸟的事情给忘了。哎，真是色不迷人，人自迷啊。喂。 喂，莎莉，你找我啊？对对对，我订了个蛋糕，可是啊，我现在没空去拿，麻烦你叫这样帮我去拿一下。OK， 啊，谢谢你啊，公司有什么事找我？真是没有，那没事了，拜拜。干嘛这么开心呢？ 哦，大概非洲就没下雨了。不好意思，不好意思，你要回弄湿我的车，不关不行啊。卡拉苏开心的要命，他认为雷雨交加是老天在帮他的忙，因为在非洲呢，有水就是有钱。可是，在文明的社会里，就大大的不同喽。这样子你还骑破摩托车，要赔啊？油路不一样。 干嘛瞪瞪大眼睛看着他们呢？打架嘛，很平常的事情。不要怕，这在香港已经习以为常了。
给你吃啊。好了，听话，去那边坐。谁？是我江啊。你又忘记带伞？没有人告诉我啊。蛋糕给我就行了。哦，进来坐。哎，哇，怎么那么巧啊？奇怪，你的头发怎么没有淋湿啊？哦，你是走七楼啊？可是我是走七楼过来的啊。怎么关上空啊？哦，那可能是你的新发型比较不沾水。我再搞搞关上个的鼓哦，俺们的鼓的。哦，谢谢。张啊啊！这个是什么？你告诉我啊，这个是什么？蛋糕啊。这个是冰淇淋蛋糕，我叫你拿生日蛋糕，那上面有我老公的名字。你老公这么有名啊，请问他贵姓啊？哎呀，拿开了，不要在那边妨碍我做事。冰淇淋蛋糕就不能当生日蛋糕了？当然不能当生日蛋糕了，冰淇淋蛋糕白白就融化了嘛，怎么能当生日蛋糕呢？嗯，是。在没有融化之前把它吃掉不就行了吗？真麻烦。我啊，我想可以这么这样做，可不可以？是啊，他说生日蛋糕就是生日蛋糕，冰淇淋蛋糕就不是生日蛋糕。我想推荐这么的，给我几段吃。你想吃啊？来，一起吃。来，先把规矩说清楚。哎，来，你看着啊，我吃一口，你吃一口，你吃一口了啊，现在该我吃一口才公平，对不对？好，我再吃一口，该你吃了。你刚刚多吃了一口啊，我要再补一口啊。要补穿的多的啊，姑姑那个。当然不是了，我吃一口你吃一口嘛，你吃一口我吃一口啊。蛋糕呢？这样。哎，江，你是不是该回家了？外面的雨早就已经停了，你还不走？对啊，我妈煮了我的饭，我要回家吃饭了。哎，你自己玩啊。你小心一点，不要把我沙发弄得湿哒哒的。老公啊，妈，怎么了？
要哭了，进来慢慢说。来，你先坐下。什么事那么严重啊？他们逼我们把电片搬走，你开心了吧？你说什么啊？我倒水给你喝。你公司买了我的店面，逼我搬走。刚才你公司还有人来放话，三天之内就要我们搬。他还说你也知道这件事，还是你的意思。那个人是不是叫李东尼？哦，原来真的是你叫他来逼我们搬走。不是啦，妈，我也是今天才知道的。你今天才知道？你可是公司的高级主管啊，你公司买了你妈的店面，你还说今天才知道？是真的，妈，这件事情没有那么简单，我真的是今天才知道的。我保证一定帮你把事情摆平，好不好？是真的那最好，如果让你死去的老爸知道，他一定不会放过你。莎莉啊，最近你跟阿良怎么样？很好啊，晚上我还准备跟他烛光晚餐呢。是真的吗？是啊，所有人都知道他在外面有女人。做个女人最重要的是忍，千万不要意气用事。女人要是做出一点事就很麻烦。我知道啦。跟你说，嫁了人之后就一定要守妇道。妈，不要再说这些了。哎，我们来谈店面好了，我已经帮你想过了，店面给他们，我们拿个几十万当顶让费也不错啊。现在不是钱的问题啊，而是这个店面是我跟你爸爸辛辛苦苦了几十年才挣来的，他养大了你们几个，还供你们上学念书。我明白，明白，明白就好了，不用送了。当然要送了，有空再来玩啊。拜拜，拜拜。什么事啊？千万不要乱来啊，只要烛光晚餐就好了，小心小心点啊。胖子，坐在这不是办法，那出去找啊。走啊。好。我想我今天大概会晚点到公司，你记得告诉 Michael 我11点以前回来。还有，叫他们一定要等我回来开会哦。OK， 拜拜。你是不是不舒服啊？做梦了？啊，这个还顾管那么清晰。我今天有好多事情啊，你就跟着我好了，来。老板娘回来嘞！老板娘，老板娘，老板娘，
公司了。对啊，你叫不叫大小哥洗脸说话？没钱我们怎么过嘛？你们自己赚钱，我们还是老板娘，你是要负责任的。你总要想办法给我们解决啊！你要想办法，我想办法。想办法。胡永成，给我十分钟可以吗？我保证十分钟会给你们满意的答复。阿彪，你简单的告诉我，到底公司发生什么事了？你老公跑了，公司没有钱。文明社会里的事情呢，你是帮不上忙的。有歌就唱，有舞就跳，有东西就吃吧。这里给，要吃，我还不包一些，没地方吃。要，那没得过看没人染，啊，过那个没得过靠家就试试过。眼前所有发生的事情，对过惯了悠闲生活、与世无争的卡拉苏来说，真是令他感到莫名其妙。你的？哎呀，什么？半个月以后才领了？哎，不是啦，等那么久了，再过个半个月，我领就没有错了。哎，其实他怎么会知道，在文明社会里，当工人跟当老板的烦恼呢？喂。维尼呀，你怎么那么晚才回扣啊？哎呀，我这次麻烦大了。哎，你记得在那边等我，一会儿见，千万不要迟到啊！拜拜。我今天心情很坏，帮帮忙好不好啊？小李，哎，维尼，又迟到了。哇，这是谁呀？这么酷啊！你看够了没有？我讲了这么久，你知不知道我在讲什么？嗯，我知道，你老公跑了，公司也没钱了，银行呢现在逼着你还你老公的贷款。如果再过几天没钱的话，你的房子还有你的车子就会被法院查封拍卖，公司还会收购你妈的店铺。哎，嗯，这包纸巾呢，就是特地为你准备的，因为呢，如果换作是我的话，肯定会哭得稀里哗啦的。说吧，需要多少？不是一笔小数目。哎，我知道，可是谁叫我们俩是死党呢？再说我老公又不是没钱呢，只要我开口啊，他从来不敢 say no。放心好了，说吧。我想借三百万。三百万？借这么少？我开500给你好了。哎，维尼，哎，可以了，放心了。啊，不过票子明天才能嘎进去哦。半天都没找到啊！再仔细找找啊！哎，这下你跑不掉了啊！快把他扔出来呀！不要跑，站住！快起来，追呀，快追呀！站住！小心！胖子，你没事吧？没事，没事，快追啊！好，快！
站住！不要跑！他进去了！快！别别别打！快点跑！站住！哎呦！给我站住！把我枪给我站住！站住！快站住！站住！站住！全学我啦！你晓不晓得我是怎么对我老公的？不但要软硬兼施，这中间呢还要对他欲拒还迎。总之啊，一个星期发他一次脾气，灭灭他的威风。不过呢，有的时候你要表现得柔情似水的样子。哎呀，反正酸甜苦辣通通把他加进去，把他当玩具玩就对了。老公疼你的时候当然可以这样，他不疼你的时候怎么办呢？我还是觉得我们女人应该要靠自己。随便你了。我看你最近这么倒霉，干脆明天到天后庙拜拜，去去你的霉气好了。好啊。哎，讲定了，明天早上去天后庙拜拜啊。嗯，明天在电话联络好了。哎，你搞什么鬼啊？就坐在这儿，你也会弄得满头大汗的。哎呀，坐进去。哎，你这朋友蛮有意思的，什么时候借我玩一下啊？玩你个头啦！我没那么多闲工夫，我还赶着回去开会呢。我先走了。好啦，拜。进去一点。再挤，别挤嘛你。你过来靠一点嘛。哎呀，不要急啊！哎，急什么？别着急了，快点出来啊！哎，急什么急？叫爱妃一起到我房间开会。莎莉说立刻到她房间开会，紧急会议。什么 ？Emergency meeting。他们说了，他们楼上那个店面他们不卖。房租呢？我没有问啊。什么？你没有问？你知不知道他们现在要收的楼下那个店面是我妈的，我现在拿楼上来代替，这样你懂不懂？如果我们拿楼上来做快餐店的话，租金一定会比一楼便宜很多，再加上地方也可以大一点，这样的话呢，我们就可以在外墙装上玻璃的落地窗，然后啊再搞点颜色上去，一定可以吸引很多路人的视线，就算你在对面也可以看得见了。
你为什么会在这里呀、啊，家？什么事啊？拜托你帮我照顾他好不好？可是我要下班了。加班加班，记住把他当贵宾一样的招待 ，OK？ 贵宾要花很多钱的、啊。哎呦，公费公费。那可以。记住啊，11点带他到我妈的店面找我。老板，哎，两个竹筒鱼啊！啊，快点来啊！还有鱼饭。我告诉你啊，这叫竹筒鱼，用竹子包着鱼来烧的。我空的乖，我洗干净都不要搞嘛。不是，是吃鱼，不是吃竹筒啊。我怎么空到我刚出国就啊，都搞。你老婆也会，你别吹牛了吧？走到那边看看啊。我带你看一下香港的海鲜，来了，保证你们非洲都没有。哎。不是在这里吃，是买了以后拿到酒楼去煮熟吃。生吃也可以啊，个人喜好不同嘛。哎，你看到了没有？那个叫龙虾。哎，我朋友从外国来的，可不可以打个折啊？九折，九折。那我买一条鱼、两条龙虾的话，打几折啊？八折。那我买一条鱼、两条龙虾，再加些贵妃棒的话，打几折啊？你哪那么啰嗦啊你？别这样嘛，我在照顾你的生意耶。哎，你干嘛你？你有毛病啊？哎，买东西本来就是要讨价还价的嘛。没有，我没有说到牙齿流血，你不用担心啊。有种的话你射他好了。哎，你干什么你？您真是，走了走走。No, no tie, no shoe, coming back, no, no.不要被这些人打击了你的自信心，明不明白？不要讲脏话好不好啊，难听死了。哎 shoes tie no problem let's go brother不用筷子，用手也行啊！来，嗯，很行嘛。怎么样？呛到了？哎，别乱吐嘛！哎呀，你以为这是非洲啊？来来来，喝点酒啊！来。好点了吧，来多吃一点啊，不喜欢那个味道就不要沾了嘛，就这么吃好了。你说有多少灯泡啊？大概有43625支吧。有我等你来挂昆明过是要干杜比斯。不信你自己数一下。要姑娘等吧，等等吧。信了吧？妈，现在做生意都要企业化，就连餐饮业也不例外啊。这是世界的潮流，你挡都挡不住的。如果你不相信，可以出去看一看啊。看看看看什么看啊？日本人来我看过，
共产党跟国民党我也见过，那些黑道兄弟更是每天见面，潮流怎么样我会不清楚啊？别以为你在国外多读了两年书就可以回来教我怎么做生意，我在做生意的时候啊，你还没出生呢。人家愿意给几十万搬迁费就这么算了嘛？再说你也做了那么多年，是应该想想清。你说什么？你竟然根本往外弯，跟外国人做事啊，你赚得到钱就说你是宝，赚不到钱就说你是草。我们中国人做生意啊，要有始有终，不能立字当头。妈，你听我说好不好？你们这些新时代女强人啊，又要有自己的事业，又要独立，对不对？你有没有照顾你老公？有没有尽到做老婆的责任？你老公啊，有了老婆等于没有老婆。你为了工作，老公都已经跑了，现在为了升迁，居然连老妈跟这个家你都不想要了。走吧，不要闻了。哎，伯伯，哎，莎莉，哇，这么多菜啊！哎，你朋友来了，你干嘛把他弄成这样？没什么啊，我觉得这样很好看，他自己很喜欢。伯伯啊，好，他很好，你没有选错啊。吃吧，坐下来一块吃。妈，你想到哪里去了？我跟同事打算选几只辣鸭送人啊。哎，出去看看啊。这顿饭不能吃啊，你没看里面火药味那么浓啊。选几只辣鸭给你老婆吧。哎，这辣鸭不能生吃，一定要煮熟了之后才能吃的。辣鸭就是辣鸭嘛，你怎么那么烦呢？过来，近点才看得清楚嘛。哎，怎么不掉下来啊？好吃的，这道就不好吃了。其实我不知道你叫什么名字，我也不知道你来这里找我干什么。我只知道，当我失意的时候，你在我身边，我很感激你，真的。这个黑炭还真厉害，找这么久还没找到他，差一点就被他害死了。想想办法。味道怎么样？你看我在空中的本书，你看是搞物业。温妮们啊，怎么那么晚才来啊？哎，我突然有要紧事，赶着回公司，你帮我看着他啊。如果要上街呢，给他穿衣服，记住了啊。我走了，拜拜。行了，没问题的。你还认得我吗？我姓啥的？认得，我当然认得你啊，认得。吃完了没有啊？没吃。不要吃了，我们上街啊。穿衣服，穿衣服。哎，来，好了。怎么了？
哎，不啊。哦，那就不要穿了。哎，不啊，快点。走啊。那能走。想不到卡拉苏还这么受女孩子欢迎呢、啊。哎呦，连坐摩托车都这么拉风，真有你的。哎，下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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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对了，来，这只脚呢，踏在这个踏板上，这样，这样坐。哎，对了，哎，这个，这个戴在头上。哎，准备好了，马上就送啊。OK。哎呀，你说什么我们听不懂啊。哎，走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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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怎么没有人认识你？好，你好。什么水正啊，你还没弄好地站不给你的。你叽呱说什么？走走走走开。那怎么塞到我还不还不能跳？来，去去，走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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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他怎么还打我？怎么不还他妈住？他奇怪了，我怎么不还不说话他妈？奇怪，怎么这里所有的动物都被关起来了？真不公平。好了，发牢骚也没用，有种你就放了他们呢。要个日给他去，怎么嘛怪得过嘛？我一把给他破坏，没有得动动。要你先加干些瓜干些啊的，去搞搞搞，我宣传干些没关系。让让，是不是要买啊？哈哈，好，有正义感。好久不告了，小姐，是你朋友啊？那就赔啊！啊，等等等等，赔我，赔他包饺子包怎么办？我要做生意的。我还有很多人在发吗？哎，小姐，没钱了。这发啊，不是光靠回答这，哎呀，没法叫我们过来叫朋友，这个就是得。这里啊，就是香港了。那边啊，叫做中环，那座大厦看见没有？那大厦顶上尖尖那个啊，就那个。我的男朋友啊，我的男朋友就在那上班，在那办公。你结婚没有啊？结婚没有啊？你们老婆，老婆，懂不懂？你懂啊？就是老婆，懂懂懂懂懂懂，老婆。那么你有没有 baby 呀、啊？就是baby， 哇，哇啊啊啊！有没有？有 baby 呀、啊？你说什么？同意的吗？哇，你有七个！哎呀，那不是很吃力吗？啊，你去摘个门槽。我也很喜欢蹦嘎咕咕啊。那蹦咕咕，蹦咕咕，他旁边的咕咕。蹦嘎咕咕，其实啊，我也很希望能跟我男朋友生一个蹦嘎咕咕。啊，那个一家赚百分工蹦咕咕。可是呢，他说。要先想办法移民、啊、我觉得他说的很有道理啊，他很疼我，哎，他对我好好哦。可
是我还是喜欢这里。天后庙，天后庙，这里是不是天后庙啊？惨了惨了惨了，待会儿要是迟到的话，沙莉又要骂人了。先生啊，请问我要去天后庙要怎么走啊？天后庙啊，你顺着往前走，看到 7-Eleven 之后就左转，再一直走，看到麦当劳之后上个斜坡就到天后庙了。谢谢你啊。哎，我扶你过马路吧。哦，谢谢。真是非常感谢你啊，我这个人记性不好，连6个字的电话号码都记不起来，人家跟我说过的话我马上就忘记了。是吗？我也是一样啊。是吗？对了，你刚才在跟我说什么？刚才我没有跟你说话，是你跟我说话的。乱讲，明明是你在跟我说话。不对，刚刚是你在跟我要钱呢。要钱？我是靠唱歌卖艺的，人家四大天王汤米也唱歌，难道说汤米也要钱呢？听完了歌也不给钱，真贱。糟了，我去干什么呀？四大天王乞丐，我去市立体育馆听歌吧。我去听歌干什么呀？哦，我要去拜拜，差点就忘了。你这干嘛？他的衣服呢？没有拿。没有拿，放哪里了？忘家了。哎呀，你不晓得吗？他穿起衣服来很不舒服嘛。你怎么知道他穿衣服不舒服啊？你都要穿皮衣，他不穿衣服难道不冷吗？他是人，他也有尊严，你不要拿他的尊严来开玩笑好不好？哎，我不是这意思啊。那你什么意思？我想我很 happy， 他也应该很 happy 啊。是你当然 happy 了，可是他对不起嘛，你就会跟我说对不起。哇，卡拉苏看到这里的东西跟那个美人家里的东西差不多。哎，有电视。哎，还有汽车。哎，你干什么干什么啊？你该不会是想把他们拿回非洲送给你老婆吧？有没有看到他上哪去了？大自然的味道了。哎，不对，是牛屎啊。怎么样，你是不是比较习惯这种味道啊？终于找到知音喽。Extraordinary places, don't you? Tea break? Yeah. Biscuit? Never mind. Well, you know, we do have a hard time of it, don't we? Chinese on the one side, Chinese on the other. I think we Guilos deserve a medal.
Have I put some tongue? Quite right. I say, is this some sort of native bow and... Some kind of meat, do you think I could have a try? Some good have got something. Good. Get out, good chicken, have a good right. I used to shoot for Surrey. Let's see. A little bit, I think, to the left. 右边一点，右边一点，右边一点，左边。Upwards and gotcha! What a ping pong! What a ping pong! Our champ! Hey, Shirley!You know, every time I come back here, this energy makes me feel young. It's just like the good old early days in the USA. Don't believe everything they say about this place, Jack. Oh, yeah? Well, anyway, I'm glad we had the opportunity to have this little chat before the meeting tomorrow. You, are a member of the family, aren't you, Shirley, right? And you have solved that, number 40 outlet for me?You know one thing my grandma taught me when she gunned down my grandpa, and that is business is business. Now, you get that number 40 outlet for me, honey, the sky's the limit. You write your own ticket. Now, what do you say? You gonna take me to number 40? I'll take you there tomorrow. That's me.你搞的空空的狗肉，你敢吃搞？我也肉烤的嘛，肉的抓过，我也快肉没搞吃。哎，终于回到家了。哎，孩子们呢？该如果那个如地面啊，该苦，可是你那样该如果就我该地子如地。我在空空的包屋，我该吃高，我也如烤的嘛如。好好好，不要吵啊！来，这个给你啊。我的妈呀，怎么我的老婆完全变了样了，变得又胖又漂亮了。死鬼，你到现在才回来，一个人跑出去玩，又带着小妹让我照顾，这两个原子交给你搞定了。好好好好，你一口他一口，你一口他一口，不要抢。哦，原来是南柯一梦啊。哎，怎么那么大群鸭子啊？哎呀，最近流行温鸭，死了不少。哎，我要离他们远一点哦。我们走啊，我们走啊，我们走啊，哎，从后面上车。啊！没钱啊！快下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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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快跑！快跑！啊！快跑！啊！来到了！哎，到了，下车了。小心点啊！好好，哎，哎，不要挡路啊，靠边啊！哎，让一让，让一让！哎，小姐啊，你有没有搞错？你叫我现在怎么办？我全靠那些钱来救命的。当初要是没有把握，你就不要答应我。现在人家拖走我的车，搬走我的家具，还要来封我的房子，人家还要告我哎！那你要我怎么办？
对不起，我不知道你心情不好。反正船到桥头自然直了，等我躺下来就直了了。你先回家去。我现在哪里有家？回你妈那儿去啊！你一个女人在外面乱跑也不好嘛。那我就烂给她看。哎，你不要这样意气用事啦！你先回家去，晚上我打电话给你，好不好？你晚上要打电话给我。不要让我一个人在家里，你不要骗我。不会啦。回家去啊。拜拜。拜拜。你呀，我还没问你呢，昨天晚上你到哪儿去了？你不知道我很担心你吗？你不知道自己在香港人生地不熟的？你们找谁？不关你的事。黑人在那儿，快！你别跑！哎呦！夹住他！他们两个是谁呀？他们为什么要来找你呢？他们在这等狗。哎，你是不是在外面做过什么？哎，我不要这样，快放手！拿出来，拿出来，拿出来，给我，放手，给我，快放手，给我，放手，咱俩的，哎，拿我，不动，哎呀，出来。Thank you.
哎，上！哦，快！让开！走！来！上呀！啊！全倒！快走！快跑！快！你要赔啊！赔啊！哎呦，跑不掉了！还有，你呀，你呀！你打住啊！快给我扶住！快给我来的！看香港多美，可是以我现在的心情看这些，觉得一切都好遥远。大神官，你过来恭喜啊！你搞搞我可是闹出闹啊！你是怎么会惹上那些人的？幸好我们这次运气不错，要不然真的是连命都没了。아차하라가오미국세대오쿠하네빠이喂，艾菲呀，是我 Shelly， 你告诉 Michael 我现在就回来了。不用了，他们到第四十家分店去了耶。So this is shop number 40. That's right. Charlie， 搞定了没有？全都搞定了。那就好。I'm a favorite gal. Well, you got the deeds to number 40 here? Jerry! What is this, some kind of Chinese joke? Business is business. And my mom's business is my family. Now what the hell's going on? My letter of resignation. I've always hated Malibu Burger. Too much grease and nothing personal, Jack.Why, you ungrateful son of a gun. I'm going to get this store, and nobody's mama's going to stand him on the street. Be quiet. It's all right. I'll take care of you later. Nobody's mama's going to stand him on the street. Look at this filthy fool. Look at this. What is this? This is unhygienic. You need to go up, but I think it's. It's American, it's wholesome, and it's going to take over the world. Jack, 好用啊！活该啊，活该，这是你的报应啊！Jack, I like your style. What part of China are you from, anyway?来了，也很久了吧？啊，
你不要那么凶嘛，我只不过迟到一下子，你不需要这么大的反应啊。对不起，对不起。哎，我告诉你好消息啊，我升职嘞。你也不用恭喜我啊，现在当上司啊真不容易哎，这些属下比我的记性还要差。是啊，一代不如一代啊。哎，我不跟你聊了，我要赶回公司去了。大半夜。哎。是呀、啊、是呀、啊，天下无不散的宴席嘛，你再说的话我都要哭了。来，我给你讲我的名片啊，上面有电话跟我的地址，你可以打长途电话给我，要不然传真也可以。打长途电话当然是你付钱了，不要那么小气好不好嘛。哎，对了，你也留个地址给我啊，万一我在香港混不下去了，我就到非洲去跟你去猎大象。哎，你在干什么呀？哦，你在画地图啊？你画的是南非地图，哎，好棒啊！那是原因，那是原因。哦，这里是机场，那下了飞机之后是走路还是搭车啊？走路啊？没有计程车的？那有没有其他的交通工具可以坐的呢？哦，有地下铁是不错的了。那接下来应该怎么走啊？哦，一路都是平原。星星，星星，有星星啊！星星会不会吃人呐、啊？哦，不会吃人啊，只会咬人。过这个小山，有大象，大象啊！呜呜呜呜！大象啊！我喜欢，我最喜欢大象了、啊。说老实话，有没有鳄鱼啊？快快，我的妈！啊，忘了，非洲没有水啊！哎，我不跟你聊了啊，我要回公司去了。我的名片你要收好啊。我知道。好，你放心，有这张地图啊，我一定可以找到你的。我走了，再见。人生的旅途当中布满了荆棘啊，但是故事中的主人公卡拉苏这一次到香港总算是不虚此行，大有收获。
你真是的，还跟我说没有计程车，我不是坐计程车来的吗？我的话，那么快，我怎么会比你快啊？当然了，你有车不肯坐嘛。我怎么会来啊？其实原因很简单啊，我升职之后，因为明争暗斗太厉害了，我不习惯嘛。对了，我想到那个发财大计，不知道你有没有兴趣？快点嘛，换个衣服要这么久，开工了。快点，快点收钱啦，快！来，给你。哎，好好好，来来来来，哎。奶奶好。来，收账收账，快点。我们要这个干什么？算了，不用了。做人不要那么绝，不过是做个小生意嘛。大家都是自己人了，你看客人这么多，怎么做得完呢？喂，放心好了，你一份我一份，我绝对不会占你便宜的。做事啦。哎，还要走多久才会到隔壁的村子啊？一会儿，每次都说一会儿。上一次去找你七叔公，你也说一会儿，结果走了三个礼拜。你搞点空空的狗猪，你敢去搞物业？什么？我要走过这个平原啊！